那么 ，Oh my God！ 你看到它的 crab 吗？那个肉哦，so fat and juicy，你看1秒而已就把它吞进，果然比较好喝，因为 directly 有那个 soup 入到你的嘴巴里面了，它是给你一种感觉非常的温暖 ，OK？ 哎，真的嘞，它的米粉哦。很不吝啬的很多嘞，真的很值得。现在 promotion $30了，打97738887 delivery charges usual fees will be charged。而且日本人吃是不是要有很大声的，代表说好吃，所以我很大声，够吗？还是要大声一点？我更大声。这个 crab 哦，它里面的肉每一寸呢都是黄金来的，你千万不要说看到一点点就放一边，没有，它每一寸都有肉，所以呢你吃起来呢是非常有一种满足感。我们呢有些时候我们在外面吃这些 crab 哦，那个 crab 的肉很瘦，变成很不实在的。可是这个呢99 Thai Story 的 crab 很丰满的，比你们的三维更丰满的 ，OK？ 所以现在我们看看这个 crab 哦，你看 ，Oh my God！ 你看那个肉，很实在的，它的那个 crab 的那个肉质啊，很鲜甜，就好像你去海边，不是海边吗？海边抓 crab 的吗？在海边抓 crab 的那个新鲜感，所以当你吃起来的时候呢，你会感觉到海洋就在前面，哎呦！